大家好，我是丽姐，欢迎大家来听相亲故事，感谢大家的订阅。今天要给大家讲一个特别有意思的故事，关于一位大陆教授和他远嫁台湾的女儿。这个故事告诉我们，有时候我们以为自己看得很明白，实际上却是井底之蛙啊。话说，我有个老客户小林，当年经我介绍嫁到了台湾。小林是北大毕业的高材生，在我们这儿算是凤毛麟角的优质单身女啊。她爸爸王教授是某知名大学的经济学教授，那叫一个傲气冲天。当初得知女儿要嫁去台湾，那个反对劲儿简直不得了。你脑子进水了，好好的大陆不待，跑到那个弹丸小岛干啥？王教授当时就炸毛了。我们现在高铁满的跑，台湾有什么？就那么点大的地方，经济落后，生活水平能好到哪儿去？小林那时候倒是挺有主见的，他跟我说，丽姐，我真的很喜欢阿成，他虽然不像大陆这些男生有大房子豪车，但他尊重我，疼我，最重要的是我们价值观很合拍。哎呀，看到真爱，我这个老红娘能说啥？当然是全力支持啊。小林和台湾的阿成经过2年异地恋，最终修成正果，在台北定居下来，这一晃就是3年过去了。这3年里，王教授可没闲着，逢人就说台湾如何不行，经济被大陆甩出10条街，基础建设落后，薪资水平低，简直就是经济塑料花，看着繁荣实则内里空空。每次视频，他都要对女儿洗脑，什么时候想通了就回来吧，爸给你在学校安排个教职，比你在那边当什么外企白领强多了。小林就是不松口，每次只笑笑说，爸，有空来台湾看看再说吧。终于在女儿生下小外孙后，王教授抵挡不住思孙之情，决定亲自来台湾看看。临行前，他还在朋友圈发了条状态，去琼台省看看女儿，顺便考察一下落后地区的经济状况，回来给学生上课用。那个酸味儿简直了。王教授坐飞机到桃园机场，一下飞机就开始找茬，这机场也太小了吧，跟咱们首都机场比差远了。小林和阿成只是笑笑，开车接他回家。这一路上，王教授的眼睛就没合上过。台北的道路干净整洁，绿化带修剪得一丝不苟，就连公交站台都是智能化的，显示屏实时更新车辆到站信息。最让他吃惊的是，路上的汽车虽然不如大陆那么多，但清一色的都是中高档车，几乎看不到低档次的车型。阿成开的是一辆普通的丰田车，在台湾也就是中等偏下的配置了。王教授忍不住问，你们这儿的车怎么都这么好？我还以为会看到很多破旧的车辆呢。阿成礼貌地答道，伯父，我们台湾买车的税比较高，所以大家宁可多花点钱买好一点的车，用得久一些，而且环保法规严格，老旧车辆基本都被淘汰了。王教授心里咯噔一下，这跟他想象的不太一样啊。到了女儿家，王教授更惊讶了。小林和阿成住在台北市区一个小区里，房子不大，才100多平方，但装修精致，家具电器都是高级品牌，窗外就是公园和湖景。这房子得多少钱啊？王教授忍不住问。市价大约1亿5千万新台币吧。阿成实话实说。王教授飞速在心里换算，大约3500万人民币。他倒吸一口冷气，这在大陆1线城市也是相当不错的房子了啊。而且据他所知，阿成只是一家科技公司的中层管理，女儿在外企做顾问，两人收入虽然不错，但也不是什么大富大贵啊，怎么买得起这样的房子？看出了岳父的疑惑，阿成解释道，这是我爸妈的老房子，他们退休后搬去了宜兰的别墅，把这套房子给了我们。在台湾，父母把财产留给子女是很正常的事情，不像大陆那么强调自己拼搏买房。王教授不说话了，心里有点酸溜溜的。他想起自己的独生子女小林，当年在北京买房，他们夫妻俩掏空了积蓄给凑首付，还要小林背负30年的房贷。而在台湾，父母给子女的支持似乎是理所当然的。晚餐是阿成下厨，做了几道台式家常菜。吃完饭后，他们带着王教授去附近的夜市逛逛。夜市上人来人往，热闹非凡，小吃琳琅满目，价格却很亲民。
台湾虽然东西贵，但吃的还是挺实惠的。小林笑着说，我们平时工作忙，经常出来吃，也不会花太多钱。王教授一边走一边观察，发现夜市里的消费者形形色色，从穿着朴素的老人到打扮时尚的年轻人，但几乎看不到特别寒酸的人，也看不到炫富的行为。大家穿着普通但整洁得体，说话轻声细语，即使是排队也井然有序。台湾的贫富差距好像没有大陆那么明显啊。王教授忍不住感叹，是的，伯父。阿成点点头，我们这里虽然总体 GDP 不如大陆发展得快，但人均水平还不错，社会福利也比较完善，所以基本生活品质有保障。接下来的几天，王教授跟着女儿女婿到处参观，他们去了诚品书店，那里书籍琳琅满目，读者众多。走在台北的大街小巷，王教授发现路边几乎看不到乞丐，公共设施维护得很好，就连公厕都干净整洁。最让他震撼的是，他们去了一家普通的社区医院看病，挂号、看诊、拿药全程不到1小时，费用只有几百元新台币。医生态度和蔼，护士细心周到，整个就医过程简直不要太舒心。你们这医疗怎么这么便宜又高效？王教授不解地问。小林解释道，台湾的健保制度很完善，基本人人都有保险，看病只需付很少的钱，而且医生在这里是很受尊重的职业，薪资待遇也不错，所以服务态度自然好。王教授若有所思，在大陆，他作为教授收入不菲，但每次生病不是挂不上号，就是要等很久，而且费用不菲。他突然觉得，台湾这种以人为本的发展理念，似乎比单纯追求 GDP 数字更有意义。让王教授彻底转变看法的是，某天他们带他去参观台湾科技园区。作为经济学教授，他原本以为台湾的科技产业已经被大陆赶超，但当他看到那些世界领先的半导体企业、精密制造工厂以及遍地的创新创业公司时，他不得不承认自己错了。台积电、联发科、鸿海这些企业在全球产业链中占据着关键位置，是真正的39，隐形冠军井号39啊！王教授惊叹不已。阿成温和地说，是的，伯父，台湾虽然地方小，但我们专注于高附加值产业。大陆近年发展很快，但在一些核心技术上，台湾还是有自己的优势的。慢慢的，王教授开始意识到，自己对台湾的认识实在太片面了。台湾经济的发展不是简单的 GDP 数字能衡量的，其社会发展、民生保障、文化素养等方面都有很多值得大陆学习的地方。你知道吗？小林对父亲说，我在台湾最喜欢的是这里的人情味和生活节奏。虽然收入可能比不上北京的高薪，但生活质量却高多了。这里的人不那么浮躁，对物质追求没那么疯狂，反而更注重生活品质和家人陪伴。人间烟火气最抚凡人心。王教授终于明白女儿为什么会选择在台湾定居了。那天晚上吃完晚饭，小林去哄孩子睡觉，王教授和女婿阿成在阳台喝茶聊天。台北的夜景在眼前铺展开来，灯火辉煌却不喧嚣。阿成啊，老实说，你们夫妻俩月收入多少？王教授终于问出了这个他很好奇的问题。阿成笑了笑，伯父，我在科技公司月薪大约15万新台币，小林在外企顾问每月12万，我们俩加起来差不多27万新台币吧，约合人民币6万多。王教授点点头，这个收入在大陆1线城市也算不错，但也不算特别高。那你们的生活费用大概是多少？他又问。我们每月基本开销包括日常生活、保险、孩子的托育费等，大概10万出头。剩下的钱我们一部分存起来，一部分用于旅游和兴趣爱好。阿成很坦诚地回答。王教授暗自计算，这么说他们每月能存下将近1半的收入，这个比例在大陆年轻人中可不多见。你们不觉得压力大吗？房子、车子什么的。阿成笑道，房子是父母给的，车子我们贷款买的，但台湾的公共交通很便利，其实有没有车影响不大。最重要的是，台湾的社会保障比较完善，看病有健保，老了有退休金，孩子上学从幼儿园到大学
公立学校的费用都很合理，所以我们不需要像大陆朋友那样，为了这些基本生活保障拼命攒钱。王教授若有所思，他想起自己在大陆的同事们，虽然收入不菲，但都在为子女教育、医疗、养老发愁，攒钱买房更是让无数家庭背上沉重负担。而在台湾，这些基本生活需求似乎都有了制度保障，人们反而能轻装前行。第二天，王教授提出想去台北市区的普通社区走走看看。阿成开车带他们来到了一个普通的居民区，这里没有大陆常见的高大围墙和门禁，小区很开放，居民可以自由进出，绿化带修剪得整整齐齐，路边还有专门的自行车道。你们这里不设围墙，安全吗？王教授有些担忧地问。台湾治安还是很好的，小林解释道，而且这种开放式的社区设计更有利于邻里交往，形成社区凝聚力。他们路过一个小广场，几位老人正在下棋聊天，旁边有小朋友在玩耍，有年轻人在跑步。王教授注意到，这里的老人看起来很精神，穿着得体，与大陆一些社区里蹲在角落晒太阳的老人形象大相径庭。台湾的老年人好像很有活力啊！王教授不禁感慨。是的，阿成答道，台湾现在是高龄社会，老年人社会参与度很高，社区里有很多老人活动中心，经常组织各种课程和活动。说话间，他们路过一个社区活动中心，透过玻璃窗可以看到里面有老人在学习电脑，还有人在练太极拳。哇，这不就是我们大陆一直在提倡的井号34，老有所乐井号34吗？王教授由衷赞叹。中午时分，阿成带王教授去了一家社区食堂，这里不是为低收入人群设立的救济站，而是面向所有社区居民的平价餐厅。食堂干净整洁，饭菜种类丰富，价格实惠。王教授发现，在这里用餐的有白领、学生、退休老人，各个阶层的人都有。这种社区食堂真好。王教授赞不绝口，解决了独居老人和忙碌上班族的用餐问题。阿成点点头，是的，伯父，台湾虽然人均 GDP 不如大陆一线城市高，但在很多民生细节上做得很用心，这些看似小事，却能大大提高人们的生活品质。下午，他们去了台北的一所公立小学，因为小林的朋友是那里的老师。校园不大，但很精致，教室里科技设备一应俱全。操场上，孩子们正在上体育课。我们台湾的教育理念更注重孩子全面发展和快乐成长。小林的朋友介绍道，课业压力相对小一些，但会鼓励孩子发展兴趣爱好和社会实践能力。王教授听了直点头。作为教育工作者，他深知大陆应试教育的弊端，孩子们从小背负着沉重的学业压力，甚至连睡眠都得不到保障。相比之下，台湾的教育似乎更加人性化，难怪台湾的年轻人创新能力这么强。他感慨道，原来从小的教育就是这样培养的啊。晚上回到家，王教授坐在阳台上发呆，短短几天的亲身经历完全颠覆了他对台湾的固有印象。他突然意识到自己过去是多么狭隘，仅凭一些表面数据和片面报道就对台湾妄加评论。爸，在想什么呢？小林端着水果走过来，我在想，我们评价一个地方的发展好不好，不能只看 GDP 这个冷冰冰的数字。王教授慢慢说道，更要看普通人的生活质量和幸福感。台湾虽然地方小，资源有限，但在社会治理、民生保障、环境保护等方面做得确实不错。小林微笑着说，爸，你知道我为什么喜欢台湾的生活吗？这里的人们更懂得平衡工作和生活，不会一味追求物质财富而忽略精神层面的丰富。台湾人常说井号39，钱够用就好，井号39，这种知足常乐的态度让生活少了很多焦虑。王教授点点头，我看出来了，你和阿成虽然不是大富大贵，但生活品质很高，每天都过得充实而快乐，这可能才是真正的幸福吧。第二天，王教授提出要去台湾的乡村看看，
阿成开车带他们去了宜兰的一个小乡镇，那里是阿成父母退休后居住的地方。乡间的道路干净整洁，两旁是郁郁葱葱的田野。阿成的父母住在一栋2层小楼里，带着小院子，周围种满了花草和蔬菜。屋子不大，但布置得温馨舒适，阳光透过落地窗洒进客厅，整个空间明亮又温暖。阿成的父亲是退休工程师，母亲是退休教师，两人现在过着悠闲的田园生活。他们自己种菜，养几只鸡，还在社区大学学习绘画和音乐。我们每月有退休金，加上之前的积蓄，生活完全没有压力。阿成的父亲笑着说，在这里空气好，节奏慢，每天都很开心。王教授看着这对退休老人健康快乐的样子，想到了自己。虽然他在大学教书，收入不菲，但每天都生活在高度紧张中。他和妻子退休后能过上这样悠闲的生活吗？恐怕很难。大陆大城市的生活成本太高，而乡村的医疗、教育等配套又跟不上。阿成爸爸，你们平时看病方便吗？王教授关心地问。很方便呀，老人答道。镇上有社区医院，常见病都能治，严重的话半小时车程就到大医院了。台湾的健保制度覆盖全岛，我们看病基本不花什么钱。王教授听了直咂舌。在大陆，城乡医疗资源差距巨大，乡村老人看病难的问题一直没有很好解决，而台湾这个小岛却能做到医疗资源均衡分布，人人享有基本医疗保障。在阿成父母家吃过午饭，他们又去参观了当地的农会和农产品加工厂。王教授惊讶地发现，台湾农民的组织化程度很高，通过合作社方式增加了农产品附加值，农民收入也因此得到了保障。难怪我看台湾乡村的房子都盖得不错，原来农民收入也很可观啊。王教授感叹道。阿成解释说，台湾重视农业发展和农民权益，通过产业升级和品牌化，让农民也能过上体面生活。虽然总体经济规模不如大陆，但收入分配相对均衡，城乡差距没那么大。在回台北的路上，王教授一路沉默。他想起自己之前对台湾的偏见，再看看这几天亲身经历的台湾社会，感到无比惭愧。我以前真是井底之蛙啊！王教授自嘲道，总以为 GDP 高就是发展好，却忽视了社会公平、民生福祉这些更重要的指标。台湾虽然整体经济总量不大，但人均水平高，而且发展很均衡，值得我们学习。小林握住父亲的手，爸，每个地方都有自己的优缺点。大陆发展迅速，基础设施建设令人惊叹，这也是台湾比不上的。重要的是，我们能不能开放心态，取长补短，互相学习。王教授点点头。我作为一个经济学教授，竟然犯了以偏概全的错误，实在惭愧。回去后，我要在课堂上告诉学生们，评价一个社会的发展水平，不能只看 GDP 这一个指标，更要看人民的获得感、幸福感和安全感。回到台北的最后几天，王教授像变了一个人似的，不再处处挑刺，而是带着求知的心态，认真观察台湾社会的方方面面。有天清晨，他主动起床和阿成一起去晨跑。途中，他们经过一个社区垃圾回收站，王教授惊讶地发现，居民们自觉地将垃圾分类投放，甚至有老人家专门把回收物清洗干净后才拿来。台湾的环保意识真高啊！王教授感叹道。阿成笑着解释，这是长期环保教育的结果。台湾从小学就开始培养孩子的环保意识，而且政府的政策引导也很到位。王教授想起，大陆近年来也在推进垃圾分类，但效果却参差不齐，主要还是依靠强制措施，而非公民自觉。看来，社会文明的养成需要长期教育和耐心引导啊。临行前一天，他们全家去了一家普通的夜市小吃店吃晚饭，店里生意很好，顾客们自觉排队，没人插队喧哗。吃完饭，王教授注意到每个人都会把自己的餐盘送到指定区域，餐厅工作人员的负担因此减轻不少。你发现了吗？小林轻声说，这里的人很自觉，公共场所很少有人大声喧哗，也很少乱扔垃圾。这种公民素养是台湾社会能高效运转的重要基础。王教授点点头，确实如此。
一个社会的发展不仅需要硬件设施，更需要软实力的提升，公民素养、社会信任、法治精神，这些都是衡量社会文明程度的重要指标。回酒店的路上，小林问父亲：“爸，这次来台湾，您最大的感触是什么？”王教授沉思片刻，认真回答：“我最大的感触是我以前的认知有多么狭隘。我总以为大陆的高速发展已经全面超越台湾，却忽视了真正的社会发展是多元立体的。台湾在医疗、教育、环保、社会保障等方面的成就值得我们学习。同时，我也认识到大陆的基础设施建设、科技创新等方面确实取得了巨大进步，两岸应该相互学习，共同提高。”离别的那天，王教授紧紧抱住女儿和女婿，谢谢你们这些天的招待，也谢谢你们让我开阔了眼界。以后再有同事朋友说台湾怎么不好，我一定要好好给他们上一课。半个月后，王教授在大学里开了一场讲座，题目是经济发展的多维度评价，台湾考察带来的启示。讲座吸引了众多师生参加。王教授客观公正地分享了他在台湾的所见所闻，打破了许多人的刻板印象。真正的发展是以人为本的发展，是让每个普通人都能过上有尊严、有品质的生活。这是王教授讲座的结束语，也是他此行最大的心得。讲座视频在网上传播开来，引起了热烈讨论，有人赞同，有人质疑，但更多的人开始反思，我们该如何定义发展？ GDP 增长之外，我们还应该追求什么？小林在台湾看到父亲讲座的视频，开心地打电话祝贺：“爸，你真棒！没想到您能这么客观公正地评价台湾，我和阿成都很感动。”王教授笑着回答：“这是我应该做的。作为学者，就应该摒弃偏见，实事求是。以前我总觉得台湾比不上大陆，现在才发现。” 井底之蛙其实是我自己啊！每个地方都有可取之处，重要的是我们能否虚心学习。爸，我和阿成打算明年带孩子回大陆看看，让他既了解台湾的文化，也认识自己的大陆根源。小林说：“好啊。”王教授高兴地说：“到时候我带你们去看看大陆这些年的新变化。两岸一家亲，希望未来能有更多交流互动。” 互相学习，共同进步。结束通话后，王教授站在阳台上望着远方，他想起台北的夜景，想起宜兰的乡村，想起那些友善的台湾人。他深深明白，开放包容的心态比什么都重要。井底之蛙永远看不到更广阔的天空。大家好，我是丽姐。今天的故事就讲到这里，希望通过王教授的经历，能让更多人打破刻板印象。 用开放的心态去了解不同的地方。世界很大，每个地方都有值得学习的地方。重要的是，我们能否放下偏见，真诚交流，取长补短。谢谢大家的收听，咱们下期见。